各位同学大家好，我是桃园农工电子科张伟勤老师，欢迎收看摩克斯基本电学课程。在这个单元中，老师要说明 RL 放电电路站态中的电流公式，以及这个电流公式与时间之间的对应关系，以及画出它的关系曲线。接着我们开始进入这个单元的课程内容。在上一单元中，以简单解析 RL 放电电路中的电流公式 I of T 以及时间常数 tau。 接下来老师要解释这个电流公式中各部分的电路意义。假设开关 S 切至1已达稳定状态，接着切换至2开始进入到放电状态。首先看到 R 分之1这个部分，表示开关 S 切换至2的瞬间，电感器刚开始放电时候的初始电流。这股电流可以视为开关 S 从1切换至2时，在1最后那一瞬间电感器身上所流过的电流。就上图的电路结构来看，开关 S 切至1达到稳态之后，最后那一瞬间的电流即为直流电源1除以电阻值 R。T 就是开关 S 切换至2后所经过的时间， Tau 就是放电回路中的时间常数 R 分之 L， 其中电阻 R 为影响电感器放电电流的电阻值，而 T 除以 Tau 可以解读为开关 S 切换至2后所经过的时间为时间常数 Tau 的几倍。自然指数1的 tau 分之负 t 次方可以看成电感器身上的初值电流随着时间 t 而变化的比例值。接下来我们将站态电流公式 I of t 中的时间 t 分别带入0到5倍的时间常数值，并且利用秒点作图法在 XY 平面上绘制 I of t 与各个时间点之间的关系曲线。当开关 S 切换至2的瞬间，假设这时经过的时间是0秒，将 T 等于0秒带入公式 I of T 中，接着可以得到 I of 0等于电感器的初值电流 R 分之1乘上自然指数1的0次方。自然指数的0次方等于1，所以 I of 0等于初值电流乘上1，最后可以得到 R 分之1安培。以电路意义而言，在开关 S 切换至2的瞬间，电感器所储存的磁能正要开始释放，此时电感器内部储存的磁能是放电过程中的最大值，所以放电瞬间的电流在整个放电过程中是最大的。将持续时间的电流值与时间的对应关系画到平面图上，可以看到图中 T 等于0的时候所对应的电流大小为一倍的初值电流。再看到将 T 等于一倍的时间常数，也就是一倍的 R 分之 L 带入电流公式 I of T， 往下推算可以得到流入电感器的电流 I of 一 tau等于初值电流 R 分之1乘上自然指数1的负1次方，最后可以得到流经电感器的电流 I of 1 tau 等于 0.368 倍的初值电流 R 分之1。将这个时间的电流值与时间的对应关系画到平面图上，可以看到图中 T 等于一倍时间常数的时候所对应的电流大小为 0.368 倍的初值电流。如同之前的推演方式，将 T 等于2倍的时间常数带入电流公式，同学们可以看到图中 T 等于2倍时间常数的时候所对应的电流大小为 0.135 倍的初值电流。再将 T 等于3倍时间常数带入电流公式，可以看到图中 T 等于3倍时间常数时所对应的电流大小为 0.05 倍初值电流。接着将4倍时间常数带入电流公式，当 T 等于4倍时间常数的时候所对应的电流大小为 0.018 倍的初值电流。最后将5倍时间常数带入电流公式，
图中 T 等于5倍时间常数的时候，所对应的电流大小为0倍的初始电流，这时候代表电感器已经放电完毕，电路暂态现象已经消失，电路这时候开始进入稳态。接下来请各位同学看到图 A 的 RL 放电电路图，将开关 S 切换至1打稳定状态后，再切换至2，因为电感器放电的关系，所以导致电路中的电流 I of T 随时间而不停变化。若老师将开关 S 切换至2所经过的时间 T 分别带入0到5倍的时间常数，并将各个时间点所对应的电流值分别描绘于 B 图，同学们可以看到，可以由 B 图清楚地看出 RL 放电暂态中的电流 I of T 随着时间变化的关系，且由公式可以知道，暂态电流 I of T 随着时间变化的关系为指数关系，所以提醒同学在平面上所看到的曲线并非线性。在这个单元中，老师说明了 RL 放电暂态中的电流公式，以及这个公式与时间之间的关系曲线。本单元的课程内容到此结束，谢谢收看。